要多少？二十。耶！超萌好朋友夏婷跟诺伊一起出门买菜，没想到一不小心就出贼。夏天摔破鸵鸟蛋，差点哭出来。诺伊赶紧抱抱安慰。从小动作就能看出来，他很呵护夏天。诺伊竟还不自觉地吻了一下夏天的肩膀，网友看后纷纷惊呼：“吻肩膀，妈妈的天！”两人甜蜜头靠头的剧照一曝光，立刻引起网友惊呼：“混血萌娃果然很速配。”夏天曾经大方亲诺伊，诺伊也说夏天很重要。两个人互动超吸睛，节目还玩心梗，故意让爸妈化老妆，看孩子怎么反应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知道。你是我的妈妈。黄家千突然变成老婆婆，夏天看傻了眼。你可以照顾我吗？夏天天真落泪，令人好心疼。亲子秀大玩催泪梗，希望再催收视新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